大家好啊！今天我们来到了永嘉跟黄岩交界的一个海拔1000多米以上的山顶大世间啊，来这里看这个雾凇。现在是下午3点半到4点之间吧。现在山上这个雾凇现在还有，非常壮观。然后这边也比较冷，冻得鼻涕都出来了。大世间是永嘉的第2高峰，海拔1252米啊，这永嘉第2高峰。所以这边呢，每年的雾凇这个会吸引很多游客过来观看的，有很多游客过来，这边呢经常会入睹。我呢是第一次呢，今天过来体验一把。像我们现在温州这边嘛，冬天的味道没那么浓，没那么冷，在这边山顶上可以全方位的体验，感受北风的那个呼啸，那个凛冽那种感觉，在这边可以体验到。我们不用去大东北在永嘉这边高山上面就可以体验到，这边可以体验冰天雪地。给大家看看这边的一个上的一个状况啊，这个海。全部是冰，这个雾凇。今天已经下午4点了吧，4点，所以山上这个风特别大，特别冷。这边现在是冰天雪地，特别壮观，拍照很出片啊。这个蓝天加上这个白色的雾凇，再加上这个大风车。这个风力和电机这么大，就拍照很出片。到前面那个山顶上去看一下，前面这个山尖啊，那上面高度比较高，视野也会比较好。我现在走过去。比刚才上来还冷。3夜網絡走吧，阿温的4.9吧。樂隊別掉嘅早夜後，來的都那個是來到起去吧，休別掉瓦解了。現在氣溫開始又下降了，所以明天大家想看霧凇的還可以過來再看一下。明天還有啊，今天晚上的溫度也比較低的。明天肯定还有的。我们的臭豆腐由祖传秘方精制而成，是毛主席亲笔题词的臭豆腐，闻起来臭，吃起来香，是湖南省政府招待外宾的经典小吃。现在不用到长沙就可以吃到正宗的铁皮臭豆腐，无盐香浓的精品，欢迎大家前来品尝。